最近网上爆出了薛凯琪为拍摄 MV 尝试的造型，一袭红衣，一脸惨白，这简直就是现实版的女鬼呀！网友直呼吓死宝宝了。本来是一件秀美背的裙子，薛凯琪竟然也会选择全部涂红，也是醉了嘛。拉近镜头看一下吧，这粉打的也太厚了吧，感觉我抖一抖就能掉下来几斤了。为了博人眼球，化成这样的妆容真的好吗？可能是自己都觉得这妆容尴尬了。薛凯琪不好意思的低下头笑，不知道的人还以为这是 cosplay 场合呢。藏蓝色的长裙搭配铜色系外套，脚踩一双很吊高，倚靠在栏杆上神思的薛凯琪有美到你吗？个性十足的印花长裙搭配灰色的长靴，用手撩起裙摆，秀出性感美腿，侧分盘发，垂眸的薛凯琪优雅迷人。白色无袖上衣搭配白色阔腿裤，脚踩亮眼的红色高跟鞋，简单干练又不失时髦感的一身穿搭。白色背心搭配阔腿裤，脚踩白色的休闲鞋，侧分微卷长发，对镜甜笑的少女薛凯琪青春洋溢，朝气十足。粉色的连衣裙搭配鱼嘴高跟凉鞋，显身材又显腿长的搭配。